好，大家好。然后今天这几天买的东西比较多啊，今天这个包裹又陆续又收到一个，就是那个罗德的一个麦克风。然后我把这个麦克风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。哎，这个罗德的麦克风，我买的这个，因为它这个罗德的麦克风，我搜了那个，还有京东、苏宁上面都没有那个官方的自营的啊。天猫上也没有自营的，只有一些代理商，就那个天猫的第三方嘛，代理商在做这一块儿，一定要去那个官网上去查一下啊，它有哪些代理商，然后尽量不要买错了啊。然后我买这个给大家看一下，是450块钱，450块钱，说的时候是送了一个三脚架，然后我现在打开给大家看一下啊。现在大家看到的视频就是我用这个索尼 A6300自身带那个相机带的一个麦克风收的音，然后我打开这个之后换上罗德的麦克风，再给大家测试一下，看一下声音怎么样。这是一个送的一个小的三脚架，这么小，非常小的一个三脚架，海绵，怕磕着碰着，两块大海绵。这是麦克风，好，还有一张这个发票啊，大家看一下啊，还有一张发票。红联的发票上面写的你买的这个麦克风，还送了一个小支架，经销商就是一个销售凭证啊，先放一边。三脚架先放一边。看一下，就是这样的整体的。有一个，这个是2年的 warranty。2年，这应该是一个保修期吧，2年的保修期。No battery required 是什么？没有，不要电池，啊！大家看一下 ，Video Mac Go， 这是罗德的那个这个款式啊，大家看一下。然后我现在把它给打开看一下。插到相机上看一下那个质量怎么样。好，这个是那个海绵啊，麦克风上面的一个海绵，大家看一下。这就是麦克风主体了，然后它这个麦克风上面这个毛衣，在外面的话就是可以去掉周围的杂音啊，可以防止那个喷麦啊或者那个防风之类的，防风的毛衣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毛衣还挺不错的，它里面好像是2层，而且它这个里面还有摸着好像还是一个隔音棉，不敢拿出来，拿出来怕塞不进去了。还是往里塞一下吧。看一下这个毛衣，隔音棉，真正的核心就这么一点点，这个很有意思啊。这个麦克风最有用的一点点，竟然就是这么一点。然后下面这里是一个热血的一个接口啊，跟相机的热血接口，它可以直接插上去，应该是。待会儿我试一下。哦。这里还有一个啥吗？我看一下，罗德 Video Mac Go。哦，这个是上面一些教你安装的一些方法啊，看安装的一些方法和示意图，教大家怎么样安装。好，这里是一个音频的线啊，连接相机跟麦克风的一个线，大家看一下。
一共就这么多东西。我买这个麦克风不是特别的贵啊，450块钱，价位还可以吧，比较可以接受的啊。然后我现在给它装上这个麦克风，收音一下，大家感觉一下效果啊。我先把它给装上。这个穿毛衣，哎呀，还挺不好穿的。不太好穿，可以了。然后这里的两个头，应该不分哪个头，长得都一样啊，两个都是黑头，都一样，3.5毫米的接口啊。然后这一端把它插到麦克风上，另外一端固定到相机上啊，另外一端固定到相机上。稍等一下，我把它给装上去啊，我把它给装上去，然后我把这个热血的接口盖给打开，镜头有点晃。好，打开了。然后我把这个麦克风现在直接给装到相机上。装到相机上之后，我让大家感觉一下这个麦克风的收音怎么样啊？这个好像插上就可以直接用嘛。好了，现在已经插上了啊。现在大家能听到的声音就是我用这个罗德的麦克风收的音，大家感觉一下有什么差异？然后我变换一下方位，我走远一点再说话啊，站在它背后说。现在大家听到声音怎么样？我现在站到相机的后面，然后相机的左边，相机的右边，再跑远一点。大家有没有听到声音有什么变化吗？大家有没有听到声音有什么变化？声音现在怎么样？我现在离相机大概有3米远的位置，离相机大概有3米远的位置。然后我把这个罗德的麦克风再拔掉，大家感觉一下声音。好，现在再感觉一下这个声音有没有什么变化？还站在刚才的位置，我现在离相机大概也有3米远的位置啊，3米远的位置。然后我现在在相机的后面，是没有麦克风的啊。好，现在再把麦克风给插上，大家有没有感觉到音质有什么变化？音质有没有什么变化？好，今天的这个麦克风的这个开箱，就给大家简单测试一下，先就放到这里啊。然后后续的话，我这个内存卡，麦克风、相机陆续都到齐了，我会给大家到室外去拍一些那种比较好的视频，还有相机方面的一些自己摸索的，在网上学的一些知识点，要注意的东西或者拍摄经验，完全是从一个小白的角度给大家分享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录到这里啊。